很多人都知道吃药要多喝水，不要马上平躺。不过还是有人掉以轻心。台中一名21岁男大生吃感冒药，只配一口水就躺下看手机睡觉，隔天剧烈胃痛就医。那胃镜其实就可以看到说胃就是被药物所影响，产生了一个溃疡的状况。那在当下我们做了一些止血的处置，然后再给予适当的药物之后，其实病人蛮快就复原了。医师表示，感冒常吃的消炎止痛药会削弱胃黏膜保护力，刺激胃酸分泌，侵蚀胃壁，轻则发炎，重则溃疡出血。水如果喝太少，就算是配胃药帮助也不大。喝足够的水，至少喝200cc。那喝完水吃完药之后呢，不要立即的躺下。如果这些药物直接就粘在食道或直接粘在胃壁上面的话，那其实你配胃药可能没有什么太大的帮助。另外，吃药配开水就好，不要用茶、咖啡、牛奶、果汁或含糖饮料配药，以免出现交互作用。大爱新闻张国丹、蔡玉凯台中报道。